草案的一个说明哈。然后呢，我是陈肇水科技中心的邱玉文。然后呢，整个等一下简报的，十五分钟之内的范围，我们要讲到两件事情。第一个是刚副处长有讲到保育利用计划办理的程序这个，然后第二个就是讲到我们保育利用计划书里面的内容的草案。然后呢，整个程序大概我们现在从当时的评定公告，然后呢草案的拟定，到现在就是在刚刚有讲到公展的三十天，然后在公展的三十天，这个我们同时举办说明会呢，然后希望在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的那个乡亲或者是我们的有其他的意见，可以在这时候再提出一些具名的意见，然后呢来一起会诊进来。然后呢，整公展的时间跟公展的地点，包括在我们的县政府跟我们的专属网页里面，统统有。然后公告的内容包括图说，然后呢，这里有档案，其实是可以在这个专属网站里面，保育利用计划的专属网站，然后里面有我们包括计划书，还有我们的意见陈述表，然后还有其他相关的图表的电子档，都可以在这里去拿去下载。包括海面桥梁，还有水冷落地堤防以及水产养殖的相关控制地，然后整个公告年限大概在25年哈，然后呢，再来整个计划内容呢，我们就希望能够因为清水是的，所以清水就是因为早期有一个水源注入，然后包括了供应了我们很重要的民生胜利水库，那这边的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所形成的一个山凹的凹口，所以整个清水它有一个很悠久的渔村的一个凹口的历史，然后包括呢，所以我们现在希望能够从原来的澳口潮间带的泥滩地这样的一个环境，去把它从生态保育，然后呢结合当休闲旅游，然后呢以及最重要的一个环境教育，然后呢在一个合理的管理之下去从事渔业的传统渔业，可以均衡可以维持下去的一个发展的面向。所以整个目标大家也会知道说，其实在清水湿地现在面临到最重要的是水质的管理，那水质其实又包括水质的长期影响到导致底质的劣化，然后呢，其实在这个样子的过程中，可能会影响到我们长久以来生物多样性的一个状况，所以为了维持生物多样性，恢复既有的传统的渔业的资源，所以希望能够借由保育利用计划书的这样一个构想跟规划之下，能够变成经营管理，然后恢复一些可以从事传统的产业，并且最重要的是环境教育以及民生游憩的澳口型的重要湿地。所以整个构想就希望能够把水这样的一个水文连贯的聚落的精神把它重建起来，然后最重要的不外乎就是水质。所以我们就刚刚会讲到说，其实希望能够在人这种高度的利用的一个环境的周遭的一个湿地，然后呢去兼具考虑到生物多样性的一个管理，所以我们把这边就分成两件，分成两个区域，一个是在高生物多样性的区域，以环境教育推广的方式进行保育，然后呢，在外面这一区就以游憩休闲，然后呢，恢复能够传统捡食贝类，或者是我们说的养殖跟挂养贝类的那一个区域，然后呢，把它做适当的经营管理，导向环境教育、休闲游憩、传统文化融在一起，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原则跟构想之下，我们就把它分成两区，这个是今天要特别来说明的。然后第一个就是环境教育区，就是我们在这边看到粉红色这一区，那其实就是我们常习惯说的内区这一个泥滩地。然后呢，因为这里具有环境价值，然后也希望，然后后的两次的出现大概都是在这一面，然后也就是说这里它有一个优先保育的一个区域，那我们也希望把这边就用环境教育相关的活动、环境维护以及研究的方式等必要的设施，然后呢，我希望它就是从环境教育的方向去做连结。那外面这一区包括这里的沙滩、立滩，还有一个小溪湖，那以及外面的开放水面这个有趣利用区呢，我们是希望用现有的使用的方式，让居民持续的去利用，那以明智利用的方式，包括资源的永续，然后还有防灾与生态共存为原则，所以希望能够把这边的沙滩跟泥滩、海洋那个亚潮带的海域都把它这一区划成永续利用区，所以在我们的整个清水湿地就分成两个区，一个是环境教育区，一个是永续利用区。